与其做愚蠢的智人，不如做聪明的愚人。莎士比亚，谦逊是最高的客己功夫。莎士比亚口头的推测，不过是一些悬空的希望，实际的行动才能够产生决定的结果。莎士比亚，爱情。 它会随着全身的血液，像思想一般迅速通过了五官四肢，使每一个器官发挥双倍的效能。它使眼睛增加一重明亮，恋人眼中的光芒可以使猛鹰炫目。恋人的耳朵听得出最为细的声音。 任何鬼祟的奸谋都逃不过他的知觉。猎人的感觉比带壳瓜牛的触角还要微妙灵敏。猎人的舌头是善于变味的巴丘斯，希腊酒神显得迟钝。莎士比亚一个面具套不下所有人的脸。莎士比亚。 你自己和你所有的一切，仿佛拿出来贡献于人世。仅仅一个人独善其身，那实在是一种浪费。莎士比亚最后的结果，确定工作的成败。莎士比亚智慧是命运的一部分。 一个人所遭遇的外界环境是会影响他的头脑的。莎士比亚，我们做的坏事往往因为正好迎合下等人的口味，就被他们高声夸奖，说成是我们办的好事。莎士比亚志向不过是几亿的努力。 生气勃勃地降生，但却很难成长。莎士比亚，我们的身体就像一座园圃，我们的意志是这园土的园丁。莎士比亚。